这是一个能无限免费生成视频的宝藏工具，每天认识一个宝藏工具第41期。今天分享的这个工具只需要输入一句话，就能一键生成视频，上传图片，再搭配提示词，也能快速成片。更厉害的是，随便一张人像照片都能自动开口说话，表情和嘴型都特别自然，画面流畅不卡顿，导出画质也非常清晰。关键是不用注册，不用登录，没有次数限制，随便创作。不管你是拿来做短视频素材、创意剪辑，还是平时剪视频备用，都特别合适。那么你第一个想拿它做什么呢？赶快在评论区回复666尝尝咸蛋吧。